大家晚安。在今天一开始呢，我们要持续提醒您，今年梅雨季的首波梅雨锋面呢，即将要在今天晚上就要开始影响北台湾了。相信大家呢都有感受到，最近这几天其实各地天气都已经相当的不稳定，都有一些降雨了。不过这几天下的雨不是梅雨锋面造成的雨哦，主要是因为偏南风吹起来带来一些水汽哦，所以全台各地云量都是偏多，局部地区发展出来一些短暂阵雨。不过真正的梅雨锋面呢，目前还在台湾北方的海面上面，但是逐渐的被南压，要接近影响台湾了。时间点就落在今天晚上，可以看到呢，预计就会开始影响台湾。那么呢，会持续影响台湾到下个礼拜一。所以从今天晚上开始，一直到下个礼拜一整天，全台各地水汽都相当的多，都有机会出现明显的雨势。要等到下个礼拜二锋面往南压之后，天气才会逐渐的回稳。我们进一步来看一下，今天晚上呢，预计这个锋面云系就会开始往南影响北台湾了。北部地区先受到影响，紧接着中部、南部地区呢也会陆陆续续受到它的影响哦。从明天开始也会开始出现明显的雨势，不稳定的天气呢会一直持续到下个星期一。在海峡上空呢都有机会发展出来一些对流，并且移进台湾来，所以在沿海地区以及山区呢都是降雨的热点，有机会出现短时间的强降雨哦。那么其中呢又以中南部地区，因为是位在西南风迎风面的位置，最有机会呢出现比较明显的雨势，所以特别提醒西半部地区，特别是在中南部地区以及山区的观众朋友们，真的要多加留意了。未来这几天呢，天气都是相当的不稳定，会这样子一路下雨呢，连续3天的豪大雨等级的雨势，一直到下个礼拜一，要等到下个礼拜二呢，雨势才会逐渐的趋缓下来。那么这一波锋面云系呢往南移动之后，东北风也会增强，所以北部地区呢从明天开始受到偏北风带来凉空气南下的影响，温度也会逐渐的往下掉，高温只有22度，低温呢也会跌破20度以下，来到只有19度。礼拜天下个礼拜一温度更是持续的往下探，最凉的时间点是落在下个礼拜一，高温只有19度，低温也只有16度哦，配合着降雨，一整天感觉都会是相当湿凉的天气形态哦。要等到呢下个礼拜二温度才会逐渐的往回升。那么在中部、南部地区一样的，接下来呢温度也会略微的往下滑，像是中部地区呢，在礼拜天开始，低温也会跌破20度以下，来到只有19度了。一样的，要等到下个礼拜二，温度才会稍稍的往回升一些。南台湾也是一样接下来呢，清晨跟夜间的低温也会明显的往下探，早晚比较凉，也是大家呢要多加留意，早晚外出也是要记得搭配一件薄外套了。好，所以整体来说呢，从今天晚上开始就会受到了梅雨锋面南压的影响，全台各地天气会陆陆续续转成不稳定。不稳定的天气呢，从今天晚上开始，至少会持续到下个星期一。所以建议大家接下来这几天呢，都要尽量避免从事户外的活动哦。而且呢，有机会伴随着雷阵雨的打起雷来，其实是蛮危险的。大家尽量待在室内会比较好一些。最后大家一点叮咛跟建议，受到梅雨锋面的影响呢，从今天晚上开始一直到下个星期一，全台各地天气都是不稳定。其中在西半部地区的沿海，特别是在中南部地区的沿海以及山区呢，要严防剧烈的降雨。那么呢，大环境的风场也会转成偏北风，所以也会带来北方的凉空气南下。预计从明天开始，各地的气温都会下滑转凉，要等到下个礼拜二呢，天气才会逐渐的回稳，逐渐的放晴。所以提醒大家，特别是低洼地区的观众朋友们，还有山区的观众朋友们，接下来呢有机会出现剧烈降雨，大家务必要赶紧做好防雨的准备。